你把你选了。你现在想怎样？你要碰我是不是？你要碰我是不是？你最好不要碰我。你要碰我是不是？阿北一脸气扑扑逼近重机骑士，双方吵到疯狂跳针。你给我后退！你小流氓！给我后退！干嘛了？啊！打架子了？谁先来找他啦？他啦！我找他。阿北出言不逊，不断骂骑士是流氓，时不时还爆出不雅字句。但两个人到底是在吵什么？叫你熄火怎样？你自己讲说要报警了没有？我现在熄火了没？熄火几分钟了？拜托。熄火啦！现在怎样？我现在熄火了没？你真怎样啊？对的啊！疑似是骑士发动重击，引起阿北不满，上前怒呛。纠结。大。最后还不忘拍下车牌撂狠话，要骑士走着瞧。浪费我时间，好好洗个车而已，在那边。洗个车，你洗个车，我谁你？事发在上个月30号，台中沙鹿一间自助洗车场。重机骑士陈先生表示很无奈，认为这位阿伯是在刻意找茬。蛮像是来找茬的啦，因为他也不是警察，走过来说叫我直接熄火，我也只是发个车热个车一下而已，还热不到2分钟。陈先生说，当时他就是骑着这一台重机到自助洗车场洗好车，刚发动想热车，过不到2分钟，阿伯就上前要他熄火，大小声，然后说我的排气管啊太吵啊，吵到他，一下又说烟臭到他，不想理他，然后他就是走回去他的车上就是开始拉转。陈先生强调自己没有故意拉转油门，反倒是阿伯气到跑回车上，猛踩油门拉转，发出轰隆隆声响。双方均未提告，警方现场告知相关权利后，双方离开。警方到场，双方怒火平息，目前都没有要提告，只是洗个车而已。没想到闹到叫警察来，车子还没有洗干净，就先伤了和气。TVBS 新闻陈淑贤、李蔡台中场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、国际新闻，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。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